我们也就一个设计师，14年就一个设计师。我做事是这样，我就跟着一个人一直走下去，我不会来进图啊、比较啊、干什么，太复杂了。因为我相信一个人，只要他不断的成长，我就跟他一起走。那他要不断的成长才行。我要给他很多挑战，要给我最新的 material， 每个点我们设计要有个故事。我们这个办公室，我就问他，我要有个故事。我说我好不容易在一楼就能够做个办公室，这是个非常奢侈的这个行为啊，在一楼做办公室。我说我一定要 do something different， 不要把它变成个办公室。我说我要找个故事，结果我们看了一本书，那我说 OK， 那是谁？我们的故事是给邻居的礼物，哇，感觉的很超人哦，很高贵的情操，你知道？我今天设计一个房子，设计一个办公室，要给邻居的礼物，让邻居觉得说哇，好高兴有这种好邻居来这边，把这个环境整个改变了一下，而不是把钱投资在室内设计。没有室，我们有没有室外设计杂志？很少啊，是 funny。在一个很富足的社会，不要富足，一个很文明的一个社会，他会注重室外设计的。你到荷兰去，到欧洲去，他有个窗户，他摆的花是给人家看的，不是给他看的，他给走过人看，哇，这家好 beautiful 啊，怎么样呢？我们不是，我们要给我们自己看的，把花圃对着花的外面对着外面，外观是相反过来。那我不说我们比较差劲或者怎么样，我的意思说，你今天看到这，你回来以后说，哦 ，I got it。啊哈！我知道他们为什么做。我下次我有机会的话，在台湾，在我自己家，我也要这样做。那我们需要有这样子的一个觉醒才行，要不然只是到那边哇，好棒，好棒，好棒，自己做的时候又忘记了，因为我们太多的习惯性的思考就进来了，对，因为大家都在这样，没有人在做那些事情啊。所以我一直鼓励大家说，你可以去做一些事情的，但是你必须要觉醒，你必须要 live in the moment， 我们讲 here and now。然后多看，多看完以后，不止看完以后跟自己没有关系，看完以后下一次在你的行为里面就要去改变它。